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6公斤的全自动洗衣机，它的牌子是那个金陵的30周年纪念版。它这个壳啊是不锈钢的，真正的不锈钢，拿磁铁吸不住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。我们插上电源，注意看那个表，这里有功率，证明那个电已经到这个电路板上面了，保险啊、变压器都是没问题的。这种款的话，它是没有变压器的，是那种开关电源来的。我按一下开关键，用力摁，怎么摁这个都没有反应，其他按键更加没有反应了。就是我们经常说的，就是不开机。下面我们把这个电路板拆开，故障肯定出现在这个电路板上面。电路板我就把它拆下来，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这是一块很大的显示屏的电路板，看到里面的话也没看到什么，没看到电容鼓包。哦，对，很明显了。一般的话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电容已经鼓起来了，那这个问题就简单了，直接更换这个电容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小电容有没有鼓包，小电容没有事，就一个大电容，大的滤波电容，我们更换它，看一下能不能开机。现在的话是开不了机，这种问题就简单了。我们现在更换这个。顾客还说，这里啊，就说这个盖子盖下来的时候，水压不够的时候，他说经常漏水。其实不是的，下面有一个抽水泵的这台洗衣机，出水泵这里它已经刮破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啊，刮破，上面一抽水上来的话，这里水就会飙到这里来，然后漏到下面去。这里像这种我们用胶布包一下就可以了，这种没什么压力的，只要用胶布包好就可以了。这个问题一并给大家解决，再收点手工费就可以了。这个电容不太好找，这个电容的话，它是耐压是400伏，然后它的那个容量是22微法的，这个不太好找。我们努力的找一个上去看一下能不能更换这个应该问题就解决了。它应该是供电不足、不稳定才引起不开机。下面我们开始更换，这个要开背，把后面给它开才能更换。手头上没有400伏22微法的，那我就只能从那个灯那个驱动那里找了2个电容，这个是400伏的，但是它是10微法的。我们把这2个电容根据电容的特性把它并联起来，并联起来的话，它容量是增加的。下面我们把那个旧的拆下来，然后装这2个并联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开机。我已经把它挖出来了，确实这个电容坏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已经漏液了，液体漏出来了，那个角已经腐蚀掉一个了，一拿起来就马上断掉一个，不是我太用力，而是它本身就腐蚀了。我们把这里搞开一下，再把那2个电阻并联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开机。已经焊好了，我是这样焊的，上面焊一个，下面再连一个上去给它。注意那个分正负极的，不要焊错了，焊错会爆炸的。这边是正的，这边是正的，然后呢，这边是正的，这边是负的，这样并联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通电开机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。现在我已经通上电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开机。电容已经换上去了，看一下，正常了，已经可以开机了。但是这个水位开关线我都还没有接，只接了电源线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它装回去，再把这里给它包一下，这里漏水这里。
用电工胶布包一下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操作。记得打上那个防水胶，我打防水胶的话是704，上面还有下面都要打那个防水胶，这样才能耐用。要不然如果是回潮了或者是进水了，要很容易烧的。这个防水一定要做好。现在我们把它装回去。这里刚才不是破了吗？这里漏水，漏水你用这个电工胶布多包几圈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吝啬那个电工胶布，多包几圈，包紧一点，它就可以了。不要勒的扁了，不要勒扁，勒扁的话就不行了。多包几圈，这样就不会漏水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这个电路板也装上去了，我们把那个盖子盖上来，测试一下。我们现在通上电，看一下，按下电源，正常开机。按下几大按键，可以了，已经正常了。就是那个电容鼓包引起坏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